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收到一把迈腾的钥匙啊，迈腾 B8，钥匙漏电，新电池2天就没电了。刚收到钥匙，客户就发来了信息，让我搞快点，说手里的这把钥匙用的时候把电池装上，不用的时候把电池抠下来，抠的指甲都疼了，是吧？我们每天这么努力的工作是为了什么？就是为了解救这个水深火热中的迈腾车主啊，每天都要修好多啊，这也是漏电，这个漏电，这个电池不经用，这个漏电是吧？这个用3天，这个也是用1周。